霍建华哭了，林心如结过婚，他是第二任老公第一任令人跌破眼镜。其实小编想说，尊上不要哭，这些事情不一定是真的，再说你们已经有了爱的结晶，是你们爱的见证，尊上你要相信自己的爱人，不管你的爱人以前是怎么样的，但是现在他是你的另一半，你要爱护自己和妻子，你们要幸福地过下去。林心如与霍建华的婚礼可谓是引爆了整个娱乐圈，甚至林心如生子也是老百姓们茶余饭后聊八卦的话题。他们的婚礼可以与堪称世纪婚礼的黄晓明和杨颖夫妇的了。但就在近几日，网络上有人爆出林心如居然是二婚的消息，此消息一出，也是轰炸了整个娱乐圈，网友们不淡定了，纷纷开始八卦，开始猜疑。有网友表示，林心如前任老公就是著名导演唐季礼，但是小编翻找了好久，最终都没能翻出他与唐季礼结婚的证明和消息。虽然林心如以前确实和唐季礼有过交集，但是不能空口无凭的就传言林心如二婚的消息。林心如现在也四十了，女人四十岁拥有了爱情，并有了爱的结晶，是一件非常宝贵的事情。既然网络上没有证实她二婚的消息，那么大家就不要在意这些有的没的。也祝小编小时候天天在暑假档看的《还珠格格》里的紫薇幸福美满。不知道大家对此事保持什么看法，欢迎一同探讨。